有糖尿病患者问了华子一个问题，糖尿病人是胖一点好还是瘦一点好？有人说糖尿病人应该胖一些，是正确的吗？华子告诉他，对于糖尿病人来说，消瘦是糖尿病没有得到控制的表现，而发胖说明身体胰岛功能相对正常。不过对于糖尿病人来说，胖了瘦了都不好，最正确的是保持正常体重。一、糖尿病的三多一少。糖尿病典型的症状是三多一少，即吃得多、喝得多、尿得多，而体重变轻。这是因为糖尿病患者胰岛功能紊乱，导致身体不能很好的摄取和利用血液中葡萄糖，而我们身体为了维持生命活动的能量需要，就需要分解身体大量的脂肪和蛋白质来供应能量。当脂肪和蛋白质被消耗过多，就表现为消瘦。所以大多数糖尿病患者在发病初期会消瘦，持续的消瘦说明患者的胰岛功能紊乱没有恢复。二、发胖是降糖药物治疗有效的指标之一。内分泌医生常问初次接受降糖药物治疗的患者一句话就是，你最近胖了没有？这是因为胰岛素通过促进人体内糖原、脂肪及蛋白质的合成来降低血糖，无论是直接进行胰岛素注射、口服刺激胰岛素生成的药物，或是口服增强胰岛素功能的药物，只要恢复了胰岛素的正常功能，就会导致患者脂肪合成增多而发胖。所以体重增加是说明降糖药物治疗有效的指标之一。三、糖尿病患者不要超重。虽然说发胖是降糖药物治疗有效的指标之一，但体重增加会加重糖代谢，脂代谢的异常还会升高血压，增加患者的心血管疾病风险。而且随着体重增加，患者所使用的降糖药量也要相应增加，以致会形成性循环。所以糖尿病患者一定要进行体重管理，进行合理饮食，适度锻炼，控制体重在正常范围。男性腰围要小于90厘米，女性腰围小于85厘米，体重指数 BMI 值应该小于24。BMI 值为体重的公斤数除以身高米数的平方。四、管住嘴，迈开腿。有些患者担心使用药物产生低血糖，会故意多吃一些，而胰岛素刺激所产生的抗体也会刺激食欲，使人吃得更多。所以糖尿病患者要在医生的指导下，根据自身的血糖情况来制定用药剂量及饮食标准。管住嘴、迈开腿是糖尿病患者需要时刻遵守的基本原则，平时一定要坚持合理饮食，适度的运动，要注意进行血糖监测，及时向医生反馈，以便进行治疗方案的调整。我是药师华子，欢迎关注我，让我成为你身边的药剂师。